掌声有请这一对，来有请。男嘉宾何先生32岁，来自广东思溪；女嘉宾魏女士26岁，来自湖南待业。来有请两位，有请。欢迎两位哈。现在在哪儿生活呀？广州。湖南妹子跑广州去了？对，就是远嫁过去的。可传奇了啊！姑娘出差，打一滴滴，碰一司机。是他爸爸。司机说：“我有儿子，未娶，你嫁否？”姑娘说：“未嫁。”好了，是说的你们俩这件事儿吧？是的。那个司机是你爸？是我爸。在车上，那个你公公就给你介绍他儿子了？对，他说他儿子也就是到了那个结婚的年纪了嘛，然后觉得我看起来还挺和善的，就说把他儿子介绍给我认识。然后呢？就两个人后面就是加了微信，然后就有联系了。他收你车费没？收了。呀，还收了车费。然后呢？然后我们后面就是聊得挺投缘的嘛，后面就约的一起去那个珠海那边玩。啊，这聊得挺投缘，是指聊了多久啊？1个多月吧。啊，后来呢？去珠海玩了之后就觉得两个人还挺合适的，而且他爸爸也同意嘛，我们两个人就在一起了。4月份，然后就结婚了。这个从你打上他爸的车到你跟他结婚，大概中间多长时间？3个多月吧。哎呀，人生需要勇气啊！你老爸可以啊。因为当时候是我爸爸介绍的，因为毕竟都是父亲介绍，就觉得比较靠谱。呦，其实你老爸也不认识。而且我老爸跟我说，她也蛮漂亮的，知书达理。这个认识3个月之后就结婚了，这算闪婚。然后呢？就是4月份结婚了，5月份的时候就有宝宝了，但是那时候还不知道。但是我还是一直在长沙工作。然后宝宝在肚子里面7个月大的时候，我才辞职，然后去他广州那边跟他一起生活。宝宝现在多大了？宝宝现在3个月。我的天哪！太快了！就这姑娘等于在10来个月的时间，就从单身到结婚到怀孕到生宝宝，中间还有辞职。对。怎么了，姑娘？谁不开心？你不开心，他不开心？就是现在最近我们两个经常闹矛盾嘛，他就觉得我很多事情都做得不对。所以的话就想借这个机会就把心底话说出来。那你觉得你做的对不对？没错的，因为我们就是刚结婚才1年多1点时间嘛，所以其实我觉得很多东西都是在磨合期间，其实能解决的。其实不是的，就是之前我们两个人是异地嘛，然后后面我来到广州之后才发现，就是要跟公公婆婆生活在一起。我原先以为就是我跟他2个人生活嘛，而且现在有了宝宝，5个人住一起，我觉得更麻烦。明白。然后我就跟他提出说自己生活嘛，他就不同意，而且他们家有这个条件，也有2套房子。我们家的确是有2套房子，但是其中1套已经租给外人了。我问你一句话，想搬出去住是觉得跟公公婆婆住在一起不方便，是不是？对，而且我跟他妈妈也就是婆媳之间也会产生很多矛盾。现在孩子谁带啊？一直是我带的。一直是你带的。来说你跟你婆婆怎么了？因为我之前一直在长沙就养了一只小狗嘛，然后那个狗狗就一直陪着我的，就跟我很亲。我不是跟他过去广州生活了嘛，然后我就把狗狗也带过去了，而且他就是唯一陪伴我的。我广州没有朋友，也没有亲人。然后他妈妈就说这个狗狗掉毛啊，就嫌弃他，就说他是个累赘。然后他也听他妈妈的话，就把那个狗狗给送走了。哟，这可不好，送走了。就是送到我自己湖南老家那边去了，但是我就看不到了嘛，也没谁跟我说话了，而且他们广州的粤语我也不懂，就是语言也不通。明白。这个除了这个跟婆婆还有什么矛盾啊？就是当那时候宝宝1个多月的时候，因为我自己的那个身体不适嘛，然后我就给宝宝断奶了，给他喂的奶粉，然后他妈妈就觉得奶粉喂他不好，就是宝宝现在有什么问题，他就说还不是因为你没给他喂母乳，就是什么都是怪我了。而且我原嫁过来到他那边，就是他
相当于是我唯一的亲人嘛，然后他还是站在他妈妈那边，就都不帮我说话的。明白，就是你得不到你先生对你的支持，是吧？对。啊，你们俩之间有什么吗？这是跟婆婆吗？说你们俩好吗？就是我不是从那个长沙辞职过去他那边广州生活了嘛，然后我就怀了宝宝那段时间我就没有收入了，是不是？然后我就说提出来说他的钱让我管，他也不让，然后我说要买什么东西他也不肯，我都嫁给你了，然后还给你生宝宝了，你就是我花你一点钱你也计较吗？哦，这个你要回应一下。其实我不让他管钱的话，其实他心里应该知道的，因为他就比较喜欢在网上购物。你说要帮宝宝买些什么东西的话，你其实可以直接跟我说，我去买就行了呗。我就是怕他乱花钱呗，因为你说现在就是一家3口，他没有经济来源，就只有我一个经济来源，宝宝就是每个月的花销都是用在我身上。哦，你是这么想的啊？那我问，就是我要用钱，我还要问你，还要看你的脸色。我觉得，那我嫁给你，然后我有的时候给爸妈买什么衣服，难道我还要伸手问我爸爸妈妈要钱吗？这太可笑了吧，是不是？就是你至少给他一些零用钱嘛，对吧？你不能让他没钱嘛，你觉得呢？但是主持人他经常就是帮孩子买一堆，就是我觉得没必要的东西。你说一个孩子就那么一丁点啊。他就一次性就买一堆衣服，男孩女孩？男孩，然后就买一堆衣服，那岂不是浪费嘛？而且我觉得现在很多家庭的2个人夫妻之间的那些金钱都是各管各的，我觉得就没必要让他管。就是反正 AA 制离婚率也挺高的，是吧？那你至少因为他现在没收入怎么办呢？你不给他点吗？我有给他一点啊，但是他就总觉得不够花嘛。行，在经济上夫妻之间是有冲突。除了这个钱的问题，你们夫妻之间还有其他的矛盾冲突吗？就是他工作嘛，我说让他去找一个有发展前景的工作，他就从之前那个服装销售，现在换的那个网约车嘛，那2个都是没有什么发展前景的。以前做那个服装销售还有一点时间帮我就是看一下小孩啊，我不用一个人24小时看着嘛。现在他就是小孩半夜哭了，他听到了也装作不听到，然后白天联系他就说我在开车，根本就没有交流了嘛，是不是？我不接他电话，因为我们就是做网约车司机的。如果你这个我们都理解。对，我要问的不是这个问题，我的问题其实很简单，就是因为你辞了职之后，其实还有很多选择，对吧？对。为什么选择了网约车司机？因为他就是每天唠叨我，然后他还说我老爸赚的钱，因为老爸也是开滴滴的嘛，所以我就一次之下也没有跟他去商量，就把工作辞掉了。其实我也很委屈，因为我在之前那个岗位上面已经干了7年了，就是也很舍不得我一起共事的一些就是同事。好，听明白。开车是因为1是生气，2是想躲避，嫌妻子太唠叨，对吧？对。你对未来有什么打算吗？我就是之前我就跟他提，就是我现在待在家里面也没工作了嘛，然后我就提出跟他说，就是出去工作嘛，他也不同意这个事情。你现在就想去工作了？对。那宝宝呢？就是放到我爸爸妈妈那边带，就是不是要从家里搬出来吗？湖南老家那边，但是他现在还没让我搬。送给外公外婆带是吧？我爸爸妈妈说他愿意带我们家小孩。天哪，那你舍得吗？那么小就那么远？但是我觉得外公外婆肯定会对小孩好嘛，而且他爸爸妈妈也是要在外面工作，没有时间。明白？你舍得吗？我不舍得，因为太远了。然后我就说家里面请一个保姆，然后我出去工作也行，每天也能看到。他也说这个也不行。那为什么一定要出去工作，而不是把宝宝再带一段再去工作呢？这大半年来，我每天也没谁跟我说话，一天24小时就面对一个不会说话的娃娃，是不是？然后我觉得就是挺孤立无援的，然后也没有谁帮我，然后他也不帮我，有的时候我就觉得挺无助的吧。明白。所以我们看啊，一个女生从一次出差的跟司机的攀谈，就发展成了跟司机儿子的一段恋情，从恋情就快速的发展进了一段婚姻。这个前后的时间我算了一下，只有3个半月左右。接下来很快就结婚，结婚到有孩子也就1个月，
在第7个月的时候，女生又辞了职，生活又发生了变化，到了千里之外的广州，来到了婆家，接下来就是生产。在这个期间又加上了因为小狗狗的养不养的问题跟婆婆之间的冲突，因为没有了这个经济收入来源的不安全感，希望管理丈夫财务的冲突。现在面临另外一个冲突，就是我实在是太寂寞了，我也想出去工作，但是先生不让我去。这个确实处在一个非常特殊的时期，对这个女人和家庭来说，你们听听老师们怎么说，好不好？我们一起进入新阳美容 APP 丘比特问卷。你太太从站到这里开始讲第一句话的时候，就开始哭，一直哭到现在了。作为先生，我想请问，你觉得是因为什么？因为我让她委屈了。她真的是一个非常非常不容易的女人。当然，这也是由于你们从选择闪婚的那一刻开始，可能就注定了的事情。闪婚最大的特点，短、高、快。短时间认识，然后决定结婚；高激情，离婚快。前2点全部都符合了，第3点我看如果不调整的话也不远了。当然这不是你一个人的责任，你太太也有很大的责任。她对于今天的这一切的不适应，完全是因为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她完成了人生2次角色的转化。一个女孩1年之内完全离开了自己生活了那么多年的环境，到了陌生的环境，成为了人家的太太、儿媳妇儿、妈妈，这些角色我们都需要一步一步去完成。可是你太快了，你自己根本就没有办法转化它。对，我完全缓解不过来，你都不知道发生了什么，这一切。是的。那个小狗的事情其实不是一只狗的问题，那是他自己的人格化身在你的家庭当中。你的母亲包括你，可以把这只狗扫地出门，就可以同样把它扫地出门。在他的心里，这件事情的影响是，这里不是我的家。这里如果是我的家，我为什么不能养一条狗？不是我的家，我需要一个我自己的环境，所以他才那么强烈的要求搬出去住。第一条是这个狗的问题，第2条就是你们后来一直在纠结的钱的问题。我听到了2句话非常的刺耳。第一句话叫他也不赚钱，我们家里人只有我一个人是赚钱的。第2句话叫很多夫妻都是各管各的钱，我看人家管的也都挺好，那你凭什么不让他去工作？没有任何一个女人愿意在孩子3个月的时候自己出去上班，然后把孩子送回老家让自己的爸爸妈妈带，但是她宁可忍受和孩子分离这样的一个状态，她也要出去工作。为什么？因为她没有钱花。她刚刚讲了，我花的每一分钱都得低声下气地问我的老公要。所以你到底有没有设身处地的替你的太太想？当然她可能也是产后情绪波动的比较厉害啊，这个我也是比较理解的状况。我希望你能够做出调整，给她一个家，给她一份爱。祝你们幸福，谢谢。小伙子，这样做太不对了。这刚生完孩子啊，都是呵护的，都捧着的。你老婆哭成这样，你一点疼惜的表情也没有。你觉得你现在对她有感情吗？没有感情，你就一句话直说了。有感情。有什么感情啊？感情在哪儿啊？我觉得他付出。什么他付出啊？他付出你看到了吗？我看到了。你看到你做了什么呀？我不要求说啊，因为你是我老婆，所以你应该比孩子重要，比我爹妈重要。我不要求你这个，同等重要行吗？姑娘，你这个状态呢，我写了几句啊，我把它念完啊。第一个呢，关于闪婚。闪婚是个什么状态呢？闪婚就是只知道这个人是谁，但不知道我未来的生活是怎么样。
就是闪婚，你只知道这个男人是谁，他姓什么，他叫什么，他多大，但你真的不知道你将来要跟他过什么样的生活，这是闪婚带来最大的问题。第二个，远嫁，大家一定要明白一件事情，远嫁绝对不是一件在激情下要做的事情。远嫁意味着你离开了自己熟悉的生态系统，进入了一个全新的生态系统。姑娘，我现在给你最大的建议是你最好带着孩子先回娘家一趟，住一段时间。我没有劝你们离婚啊，先去住一段时间，回到以前那个生态系统，回到那个有人照顾你、有人疼爱你、有人关心你那个环境里面去住一段，然后我们再来思考下一步。我觉得你作为丈夫，在这种状态下，你还是放他先回去跟他爸妈住一段时间。他现在这个情绪状况特别不适合和你爹妈在一块儿，好吗？好，就这样。何先生，你有料到情况有这么严重吗？没有。你赞成你老婆带着孩子回她娘家去住一段时间吗？赞成。你觉得未来有可能可以搬出去住吗？有可能。你觉得你老婆可以去工作吗？可以。为什么现在都可以了呀？这中间的转变是什么？因为我觉得我跟她的关系发生得太快了，而且要在家做一个黄脸婆，照顾小孩、煮饭，我觉得对她就是不公平。当你看到她很痛苦、很难过，甚至是一直在流泪的时候，你心疼了吗？有心疼。那么，请你时刻记得你此刻的感受，就是我老婆的难过，我要学会有同理心，这才叫做爱情，才叫婚姻。你身为一家之主，如果你真的要这个婚姻，要这个老婆，那么请你表达出你该有的男人气场跟气度，照顾她，疼她。她所有的要求，包括要花钱，想要搬出去住，想要那只狗狗陪她说话，都只有一个心底的潜台词，就是我需要有人疼我，陪我，关心我。你做到了，她就愿意把你家当她家。哭什么？有什么好哭的？让小狗搬出去，广义的中国人认为生孩子身边有狗卫生状况堪忧，至少它是为了你好嘛。你为什么不能从这个角度去考虑呢？因为我没有谁跟我说话，因为他们那边的语言我也不通。我们不是说……那你那么早嫁干什么呀？那个时候我本来是说要在我家的，然后他妈妈说，就是让我在那边好一点。你的家人，你湖南的父亲母亲早就跟你说过，语言环境截然不同，让你考虑是否远嫁。你父母是不是让你考虑过？对，当时。那你自己要去，所以你现在就不要哭。你现在要做到的就是冷静下来。你首先任何事情不要往坏的角度去考虑。有婆媳矛盾不是你一家有啊，家家都有啊。所以有这种正常的冲突是很平常的。你不要把自己老是陷入到一种那么痛苦的境地嘛。你给他拿张纸啊，你这人真是给他擦擦。你这人啥也不干，在这儿。我这也不对。谢谢。擦干眼泪，听我说。第一，婆媳矛盾是正常的，你们婆媳矛盾并没有严重到非常的地步。其次，这个丈夫是差劲了一点，但是哪个丈夫在结婚初期的时候，尤其是你们这么快，不会有一些疏忽，不会有一些生活上的不成熟呢？都会有。所以他有很多问题是他的问题，比如说不够关心，不够理解你的感受，他这些的确是做得不好。但是你们这10个月的闪婚、闪育，没有谁拿刀逼着你们。你自己的心态平静一点。我相信周围的这几个人不是要故意要为难你。很多事情需要交流，谁让你们10个月的时间解决了人家2、3年的时间？所以首先你自己要平静下来，你自己要有希望去面对将来，要有一种敢于对话、敢于磨合的勇气。人家千里之外到你家来，他的周围的一切都是你，因为跟公公婆婆本来就有语言上的障碍，
再加上他们又是长辈，有些话不好说，所以你要做好这个连接者啊。你努力一点好不好？好。你把别人从千里之外娶过来，你一定要担当起一个温暖的家的角色，好吗？好的。行了，别哭了，2个人1个孩子挺幸福的。只是现在因为太快没有磨合好而已。好吧。好，就这样。从客观上面，这个姑娘经历了很多事儿，包括她现在这个现状，跟你的失位是有关系的。这个老师批评你批评没错吧？没错。现在她其实在一个特别特殊的时期，如果你实在觉得太压抑了，因为从现实性来说，你陪她回老家也不太可能，对吧？对。还要挣奶粉钱，我建议你把儿子和媳妇儿送回去，然后约定好时间要把儿子和媳妇儿给接回来。我觉得陆琪老师这个说的很对，是因为不习惯这个系统嘛，你回去习惯一下，因为孩子都在变嘛，给你稍微熟悉的环境，让你也适应一下，好吗？好了，接下来一起进入那几天喝古方红糖真情60秒。老婆，你帮我们家生了一个宝宝，然后这段时间你也累了，我忽略了你的感受，然后有时候还没有就是及时的安慰你，而且也没有替你着想，我跟你说声对不起。但是请你相信我，我以后会努力做好一个爸爸，做好一个丈夫，带给你想要的生活。我爱你。其实我也不知道该怎么解决我们之间的问题啊，就是很多时候我也不知道怎么跟你说，就是好，时间到了，请亮灯。还有一些话可以慢慢的来说，你在你能平静的时候，你好好的跟你先生把心里的苦说一说，好不好？啊，谢谢2位，请回啊。来，请关门。来吧，请开门。就在一起，谁让我们手里无缝的彼此，我们一起相依。我陪着你，我会纵容你，谁要欺负你，我就站出保护你。就在一起，好好对他行吗？行。来，有请我们的小花童，来，有请。来吧，我们见证属于他们的浪漫时刻。来，请见证。辛苦了，老婆，我还是会永远的爱着你，请你对我放心。在爱里等着你，被你疼惜有种暖意。好了好了，回家好好沟通，好不好？好好疼老婆啊！来，请回，请回，谢老师。谢谢啊！希望这夫妻2口子能够把日子越过越好。来，了解下一对的基本情况，各位请看。我们在一起2年多了，我觉得再和他在一起下去就是在耽误他，所以准备分手了。明明是他不解风情，不懂我对他的好，为什么他反而要和我分手呢？他总是打着对我好的名义做一些没有意义的事情，我觉得他太不切实际了。我对他的好怎么会是没有意义呢？他怎么总是看不到我的付出？我们2个在一起，不仅耽误他，也耽误我自己。我看不到我们2个人的未来。掌声有请这一对，有请。男嘉宾小张23岁，来自河北学生；女嘉宾小胡24岁，同样来自河北学生。来，有请2位，有请。啊，欢迎2位啊！怎么了？没事啊，没事儿。那你这么点头干什么？是我要来的。哦，你要来的，大1岁呢，学姐是吧？对，我来的原因是因为就是
我觉得他总做一些不切实际、没有用的事儿。然后就是他做这些事儿吧，他就耽误他自己挺多事儿的。然后我就觉得好像就是害了他一样，我和他在一起，然后会让我感觉到就特别多的压力，就想和他分手。哦，其实我感觉不是他说的那样啊，他就是不解风情，不懂我对他的好啊，不懂我对他的好。行，我慢慢问啊。是你招惹的师姐，还是师姐招惹的你？我们是在同一所学校。我们都有老乡聚会嘛，然后就在一次聚会上聊到说都是一个高中的，然后就说互相加个微信吧，然后以后也有联系。后来学姐慢慢的对我特别照顾，然后我就特别也感动，后来慢慢就在一起了。嘿嘿，好了，咱们从哪开始说起呢？啊，从不解风情说，还是从你害了他说？我先说吧，我感觉他就是不解风情，因为不解风情。我们当时在一块儿的时候。确实，我感觉挺仓促的，也没有给他什么浪漫的表白啊。我当时就感觉特别亏欠。我们在一起之后，然后他当时马上就要过生日了嘛啊，我就感觉得给他一个不一样的生日礼物。我就想去大街上，收集520个人的生日祝福，送给他作为生日礼物。大街上，不认识的人，对，用那硬纸卡写上那个各种生日祝福的话吧。然后我就去大街上找陌生人拍照，有可能说迎面走过来10个人，也不见得有1个人给你拍这张照片，确实挺辛苦的。但是我想，是因为给他准备的惊喜，然后弄成没弄成？弄成了，厉害呀！然后520个人，陌生人，用了多长时间？用了1个多月的时间才。那也行啊。但是我把这些礼物送给他的时候，按理说应该特别高兴，对呀。但是他没有高兴。为什么呀？特别冷漠的，就是丢在一边了。我就当时就特别不理解。因为我之前就是跟他说过，我不像其他的女孩似的，就是追求那些就是特别浪漫的东西。然后再一个就是，主要是因为就是当时他就因为这件事情，期末考试挂了好几科。我当时几科挂了？3科。我当时真的就是心里就特别难过，好像就是我害了他，去挂了好几科。但是我感觉也没事，挂科也可以再补呀。但是他只有一个，我特别喜欢他，我就是对到他好呀。补过没有啊？暂时还没过。你有本事收集了520张照片，但是你还没挂科，你高不高兴？那样的话，我可能就是当时可能会高兴，对吧？听明白没有？听明白了。还敢挂科吗？不敢挂科。因为我觉得不只是这一件事啊。还有呢，还有呢。因为他比我大一届嘛，然后他当时想考研，那段时间他压力就特别大。我就想怎么也得给他解解乏，或者说减轻一下压力啥的。我就叫了我好多好朋友，然后就去他们宿舍楼下用了好多蜡烛。干啥？然后摆了一个造型，就是说在一个心形里边摆了一个加油。然后当时我就给他打电话。就要下来，打第一个电话的时候，他接了然后说我看书呢，没功夫。因为我还有好多好朋友，我不能说晾人，把人晾那儿吧。对。然后我就一直给他打电话然后这时候就再也打不通了，没办法呀，我只能给他舍友打电话然后他勉强下来了然后看了一眼，转身就走了。这个为啥不高兴啊？我当时真的快考研了，就没几天了，我这就是压力确实当时是大。然后我当时在复习英语真题，那时候都晚上10点左右了，他就把我思路打断了。我当时可能一着急就把手机静音了，然后他就开始不断的给我舍友打电话。我的舍友说：“你下去看了高兴吗？”我没高兴啊，因为我之前都说过了，我不想要这些东西。因为说过的又不是1次2次，你还老整这个，我就感觉关键是。学校摆蜡烛这个事儿，他不让干呀。他学校有明确规定的，他因为这个事儿，他院里通报批评他了。受处分了是吧？对呀，那我能特别高兴吗？挂科，受处分，但是他只有一个呀，我就为了他好呀。你爸妈有几个？1个。对呀，你爸妈花着钱就让你好好读书，你在学校里不正经读书，在那天天讨小姑娘欢心来。那他就一个呀，又挂科又受处分，你。因为他老做这些事儿嘛，我就跟他说，都到大学了，咱们就踏踏实实的去做一些学习上的事儿，不要老整这个。要珍惜是吧？对。你还干过什么荒唐事儿啊？我感觉我干的都是一些特别实际的事儿。你还干过什么事儿？因为当时我看好多人都有毕业旅行，我就
特别想给他来一个毕业旅行啊，因为当时也没有多少钱，我也不可能朝家里要钱，我就自己打工挣钱，1周7天都在外边打工挣钱。可以啊，你兄弟啊。然后目的就是想用自己的钱，然后给他一个毕业旅行啊，挺好啊。然后当时我就想找一个特别有纪念意义的地方。他去没去？他没去，机票也订好了，然后那个酒店也订好了。我跟他说的时候，他说已经安排别的事了。我当时就特别不解，我做了这一番功课，为啥呢？钱可能是小事吧。我觉得这个事儿不能怪我，我快毕业了，我要在准备毕业论文的答辩，然后那个时候我真的特别忙，他当时没有告诉我，也没有和我协调时间，做事儿就这么毛毛躁躁冲动。你就去玩一趟呗。那我不能耽误我毕业呀。其实就是那么几天的事，我当时也想了，主要是那个时间段是毕业论文答辩，我感觉他就是不理解我，没办法了啊。关键是我觉得这个事儿还浪费了就是挺多的钱呀，就像就是我就是祸害了这些钱一样，对，就是感觉有压力。一会儿让老师给你解压。还有别的事儿吗？还有别的事儿。还有呢？有。主持人，我今天要来，我最伤心的不是这些事儿，我最伤心的事儿是，就是我们2个人是约定一起考研的，可是现在12月份就要考研了，可是就是我发现他最近对这个事儿就不上心，我真的就觉得他就是这样，也对自己不负责任，我感觉也是对我不负责任。不是，为什么一定要考研呢？因为就是之前就这么计划了，打算了呀，就是商量好的。所以你要分手，他影响你考研了。他没有影响我考研，我已经考上了。现在是他要考，他不去积极的准备这个事情，我就觉得他挺不负责任嘛。是啊，你不考研，你可以实习找工作呀。对呀。但是他也没有说去，就是认认真的去找一份工作呀。你就觉得他不上进呗，对不对？是不是这意思啊？对啊，我觉得他这样不上进，就对我们未来就是我就有点就看不到未来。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规划，是不是？对对对。然后他不可能说每个人都是按一贯的套路来。每个人肯定有自己的想法。你的想法是？我的想法是，先减轻一下压力，然后到时候按时间再。我觉得他这就是给他自己找借口。那你在宿舍那个打游戏玩的时候，那你怎么不想想学习的事情？这不就说先减轻一下压力吗？人家说了是吧？是。啊，行吧。所以你要分呗？你怕你害了他对吧？对呀。不是因为有别人什么的吧？别人就是有那种有上进心的啊，有什么一定要跟你一起读研究生的？没有，不是因为这个吧？不是这个。行了，你就觉得他不上进呗？是啊，我觉得他就是对自己未来没有一个规划。你就告诉我你喜不喜欢他？你喜欢就是喜欢，不喜欢就是不喜欢。我也不知道我现在就是怎么想的，因为你喜欢过他没有？喜欢过。什么时候不喜欢了？不是说什么时候不喜欢了，我是对就是未来不坚定了。不是为啥不坚定呢？人也没变化呀。有变化呀，就答应过考研这个事儿，你现在就是对这个不负责任。那我就是他考不上研，你还跟他好吗？不是说他考不上研，但是我也想，就是你这个过程，你至少努力啊。他连这个过程他都不努力的话，他怎么会有一个好的结果？他努力了也没有好结果，怎么办呢？那我能接受啊。那为什么一定要努力考研呢？因为我之前说过，要么努力考研，要么找一个好的工作嘛。行吧，反正就是大学里面的这么一段爱情，一个积极向上的女生，一个爱积极向上女生的男生，现在他们出现了问题，该怎么办呢？我们一起进入新阳美容 APP 丘比特问卷。小胡，你当时喜欢他什么呢？因为当时我感觉他挺幽默的，当时做事情也感觉他挺认真的呀，对我。其实他一直对你都挺认真的，他对待学习不见得认真，但是我听到现在我知道他对你其实是挺认真的。那为什么现在就觉得没有像当初的那种感觉了呢？因为就是我感觉现在有点和他在一起看不到就是那种未来，就是我想要的那种未来。我告诉你，因为他跟你不一样，所以你们在一起相互吸引。但是现在因为他跟你不一样，所以想要分开。你们是完全不同的人。小张，你做的那个找520个人来说祝福，其实我听起来是很感动的，虽然结果导向是挂科，是你女朋友不能接受的。
底下摆心形蜡烛，也是很浪漫的一件事情。结果导向是被处分，是你女朋友不能接受的。前面的浪漫她其实没有那么喜欢，后面的结果更是让她反感。所以你一直在讲说他只有一个啊，我是在为了他好啊，但是他不喜欢你做的这一切，你知道吗？这就像什么？就像你准备了一个海鲜大餐，然后你要请他吃，你说特别好吃，你赶紧来吃，可是他过敏，你一直在讲说他就是一副没有激情的状态，我做什么他都不激动，对吧？如果你今天把研究生的录取通知书摆在他面前，你看他激不激动？你会不会激动？会。喜不喜欢？喜欢。所以你们喜欢的东西根本就不一样。他是学霸，他要一条积极向上的阳关大道，在这条大道的两边有一些枝枝杈杈的小浪漫，他看都不要看一眼。他不懂你的风情，你也不懂他的人生，你们就是完全不同的人。所以我的建议就是去找一个跟你一样喜欢那些浪漫的小情小爱的那小女生，完成你的青春和爱情。而他也是一样，沿着自己一如既往追求的道路，找自己喜欢的对的那个人，感受彼此带给对方的回忆，留下一段美丽的青春就够了。祝你们幸福。挂科是不对的，违反校纪更是不对的。谈恋爱不是你挂科和违反校纪的理由，浪漫更加不是，这是你自己的问题。那你女朋友为这个事儿生气很正常啊。我在想，我年轻的时候我比你浪漫，写诗送给那个校园里面穿着白色连衣裙的姑娘，就送诗集给人家。后来大学毕业之后，然后开始自己创业，发现越来越高效，追求那些有用的东西，就跟你现在一样，什么东西有用嘛？因为一直在求生存。后来我就在想，就是想要再找回青春那个时候，就是现在要我写首诗太难了。后来我在想，青春那段时间是什么？我觉得青春啊，就是做一些美而无用的事情。他还处于那个阶段，你过了那个阶段，不能说谁对谁错。我刚刚已经说过了，违反校纪要挂科是错的，但就这些事情而言，只不过是他还处在他的青春里面，你已经进入你的无奈了。但是话又说回来，青春是去做一些美而无用的事情，但不代表我们可以虚度青春嘛。小伙子，就是我们人啊有两种状态，一种叫满意，一种叫满足。满意是什么呢？满意叫达到标准，就你达到我的标准，我对你满意了。满足是什么呢？你达到标准之后，我又感到很喜悦。你现在一直想去满足他，但你并不让他满意。先把满意做到，不管你是和他在一起也好，未来谈恋爱也好，我都是给你这个建议，先做到对方心目中的标准，然后再去谈怎么让他获得更多的喜悦。至于青春，我们可以浪费一点点，但不要去虚度整个青春。就这样。我赞成两位老师说的，你们之间呢，想给的跟想要的东西是完全错位不对的。但是我必须要说，你要去管对方心里想要的是不是我想给你的，一个前提是先搞对了，那个人是不是就是对的那个人。小张，你觉得他喜欢你吗？原来特别坚信，现在心有点虚。其实我觉得你在逃避。我说穿了，两位都在逃避。你在逃避什么呢？你不是一个不愿意努力的人，但是你只努力你有兴趣的事儿。读书是你没有太大兴趣想努力的事儿。想一想未来，去找一找工作，对你来说都是你暂时没有那么想面对的事儿。但是去订一个毕业旅行，去找520个人拍照，这些事儿也很累的。你不是不能努力，只是你不想为那些他眼中的正道，该读书的、该考研的，或者是该找工作的事儿去努力。你在逃避这些事儿，你甚至也在逃避他到底喜不喜欢你。你把它解释成他就是不解风情，有没有可能其实他就是不够喜欢你呢？
因为其实如果你真的喜欢他，也许你不欣赏他做的事儿，可是你会心疼顾虑他的感受。可是在他刚刚提到的每一次你给他泼冷水的态度，都是没有把他的心当心，没有把他的付出当付出，你显得很严厉，也显得非常的冷漠。我担心的倒不是你们两个人是不是给了对方想要的东西，我担心的是你俩其实感情基础根本就搞错了，然后硬要跟对方要我想要的东西，那真的是缘木求鱼，你们找不到的。其实我觉得你有一个很善良的心，我也蛮感动你为爱情的付出，希望你的付出是值得被那个爱你的人欣赏的，也希望你的付出不会耽误你其他应该要做的正事儿，明白吗？谢谢老师，加油。爱对了是感情，爱错了是青春。你岂止是不爱他，你根本就不太瞧得上他。那些调皮捣蛋的男生在女学霸心里顶多是一点调料，偶尔会逗逗你欢心，但其实从价值观上来说，你是看不上的。就是他不认可你，你明白这个事儿吗？我们说男人需要被认可，女人需要被理解。他不认可你这件事情很糟糕。当一个女人喜欢上一个男人的时候，她会有一点小崇拜。如果连崇拜都没有，她还不认可，那你在她这儿肯定是没有戏的。你在她这儿的那些所谓的行为，都变成了毫无意义的调皮捣蛋也好，玩世不恭也好，不重视未来，把自己开玩笑也好，对吧？你就觉得这个男人是一个不着边际的男生，偶尔跟他在一起，听他开开玩笑是可以的，但这种男人是不配与之共度终生的。但是我觉得女生，你为什么不把它说出来？你要是真为他好，我当时说过，你就不要怕伤害他。如果你的伤害他是为了激起他的自尊，他将来能够好好的读书学习，不挂科，你的这种严厉虽然委屈了自己，误会了自己，好歹你也成就了他。你何必让他一次又一次的鼓起勇气，鼓起热情，做出那么多你所认为的无谓的事情？那你不如早点拒绝他呢。所以你今天你必须做出一个决定，你要走就走远点，奔你的将来去。但是你记住，一个人爱你没有错，你没有必要用种种冷漠的方式去羞辱他，好吧？你争点气啊，反正不挂科就可以了。这一辈子绝不找一个看不起自己的女人，明不明白？明白。对对。这个世界大多数的人都是平凡的。我喜欢你对生活的那种态度，就他解读生活这种态度。但是有一点，你在大学期间肯定是以学业为准，娱乐那个东西可以放，但是要保有对生活那颗热情的心。你就踏踏实实的告诉人一个真相，你自己说吧。接下来我们一起进入那几天喝古方红糖真情60秒。刚才听评委就是解读了一下，我觉得自己做的事情可能就是真的有一点过分，可能也和我自己的原因有关，然后就接受不了你那种事情，我先给你说一声抱歉。我感觉没事了，因为我喜欢的是你。如果说我做的这些事不能让你开心，但是我也没关系，因为我是喜欢你的。然后如果说你可能真的有自己的选择，那么祝你幸福。你给人撂句实话呀。哎呀，对不起。行了，谢谢两位啊，请回请回。来，审官们。来，我努力了，我就努力了，就没有遗憾，没有遗憾了，就没有遗憾。行，
好好把挂那3颗给捡回来，好吗？谢谢你啊，秦辉啊。加油！好了，祝2个年。